疫情的关系，真侪学生即马拢当咧线顶上课，为着要增加因校外参观的体验，国立台湾博物馆最近推出线顶参观的课程，开放予国小来做申请。透过线顶直播360度环境小界，伫线顶也当视博物馆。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因应疫情点出上课，透过镜头找线顶的学生囡仔做伙踅博物馆。国立台湾博物馆最近开放全台湾各国小申请线顶的参访课程，小解博物馆建筑等等的内容。一个就是本馆的建筑历史，就是用你所不知的台博秘密这样的一个方式去为大家解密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讲种子。那这档种子的展览其实是在之前是实体展，那在卸展之后，我们就把它化为线上。台博馆表示，进前就甲部分的展品做360度的环境建制，就想讲用校外教学的方式，让囡仔认捌自然人文。卖考虑伫学生休热时，开放予家庭族群来使用。另外部分的馆场嘛搭配科技，甲展品变较生动。因为我们在这个展厅里面，我们就超过1000件的物件，让大家能够使用手机，然后对着我们的标本，然后去做一个锁定之后，它就会呈现这个物件的名称，然后它的学名啦，还有一些小小的说明。台博馆指出，因伫去年推动博物台湾的常设展，探讨台湾环境生活的故事。因为过去的标本相对较无机量，即马民众嘛会使透过手机看到生物背景、参生态相片，希望用较活泼的方式，让民众了解博物馆，嘛避免伫疫情期间导览产生群聚的问题。记者陈嘉文、邱凯台北采访报道。